吃了药了没？越吃着再说吧，还不想去。老实都是好劲。前两天还说活干完了，其实去检查检查，可干完了又说吃不药。我包子又给你。哎呦，看这药该两天拎都是，该两天拎都是。我俩都说你了，你不听。那听是咱就好好检查检查，是不是咋着回事的？是不是？常言都是小药不断，吃也没有咱多大作用。哎，老师也是想着说的，这个吃药嘞，也不是说不吃这也轻了。等他给我炖一盘不吃了，他又干。那不都是，那不是出不了根儿。这玩意儿，婆婆喝点药啊，不喝你坐着，咱婆婆喝点药啊。去吧，不着。哎呦，不想去，从来不想去。你说咋说的？你说上一去见医院，我都从来不想去。哎呀，咋了？咋住了？他叫咱妈去医院检查检查，明天他办个手证。没天去了吗？咋？那刚吃的药，吃了1个月多了都不见，都不出根儿。不去吗？不是想着没钱吗？那你没钱再弄啊！你看，没钱都不看，没钱咱出钱是吧？出看去是吧？别跟他吃吭去吧。去吧，请你检查检查，对吗？哎，不是的，咱妈这村人都是不听劝。还等2天呢，以后赶紧去吧，这样都赶紧去吧。这地也种完了，没啥事了，你还有啥话给你？我想我吃。走吧走吧，妈，检查检查，没事。你去吧，是吧？把多少钱都敢出，懂吗？对不对？咱这都没钱，借钱给你看，是吧？去。走吧，收拾收拾。我带咱妈去了啊。那有钱没有？有啊。这都拿着。不够。我听是去好好检查检查，别听咱妈，你听这好好检查。好，我有啥我打电话，我家招呼中啊。打后门啊。中啊。